水母说电影，内涵你会懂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飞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凄美的爱情故事《三更之回家》。我们的男主水哥是一名落魄的警察，他带着儿子小帅搬进了一栋将要废弃的旧楼，这栋大楼即将拆迁，楼里的住户都已搬迁离开。房东老头告诉水哥，这里还剩下一对年轻的夫妻老王一家。老王有一个瘫痪的妻子，他每天都陪在妻子身边，带他晒太阳，轻声和他说话。随后水哥便去上班，于是将小帅一人留在家里。人去楼空的大楼透出一股阴森之气，他告诉水哥，对面穿红衣服的小女孩一直盯着自己，这让他十分害怕。水哥则教育儿子，男子汉怎能怕一个小女孩呢，不要那么胆小。于是小帅便主动接近了小女孩，也因此失踪。水哥回家后看不到儿子，便四处寻找。他找到了老王家，询问小帅是否和他的女儿在一起，老王却说自己并没有女儿，这让水哥充满怀疑。他想到儿子说过的小女孩，于是趁水哥鬼鬼祟祟去丢垃圾时，偷偷地潜进了屋内。屋内窗户紧闭，烟雾弥漫，一股浓郁的中药味扑鼻而来。再往里走，浴缸里的一具女尸映入眼帘。惊讶之余，水哥被打昏并囚禁在此。等水哥醒来，小帅正贴心地给他的妻子涂着指甲。原来他的妻子早已过世，可身为中医的老王根本接受不了这个事实，于是他每天用配好的中药水给妻子泡澡，为她化妆，陪她聊天。他告诉水哥，只要坚持三年，妻子就会活过来。水哥求他放过自己的儿子，老王却说自己真的没有见过他的儿子。他希望水哥等自己三天，等妻子醒来他就放水哥走。水哥觉得他一定是疯了，竟然幻想能救活一个死人。可到了晚上，水哥哮喘突然发作，老王轻松地治好了他的顽疾，这让水哥不得不开始相信老王。接下来的日子，老王一直悉心地照料他，还特意为他买酒解馋。他告诉水哥，当年他和妻子来香港打拼，谁料妻子得了癌症，被迫放弃了自己的孩子，之后妻子就过世了。现在只要等妻子活过来，他们就回老家和亲人团聚，从此再也不分开。终于到了第三天，老王知道妻子就要醒了，他早早地给妻子换上了最喜欢的衣服，修剪了头发，等待妻子的醒来。然而妻子却一直没有复活的迹象。而另一边，因为水哥一连几天都没上班，他的同事起了疑心，于是找上了老王。老王一紧张随口就说水哥去赌博了，这引起了警察的怀疑。慌张的老王不停地催促妻子赶紧醒来，恍惚中他发现妻子的身体有了温度，惊喜之余他准备放水哥走。而水哥无奈地说自己的朋友都知道自己从来不赌博。随后大批的警察赶到，他们破门而入，强行把老王带走。当看到妻子将被送去火化，他无法无动于衷，他冲破警察的包围，不顾一切地向妻子奔去，然而却被疾驰而来的汽车撞倒，当场而亡。而此时的妻子也流下了眼泪。另一边，法医告诉水哥，这个女人很奇怪，虽然她早已去世三年，但她的皮肤依然很有弹性，她的头发和指甲也还在生长着。水哥想到老王奋不顾身奔向妻子的情景，难道这都是真的？也许是出于同情，水哥走访了妻子生前的医生，医生很诧异，他告诉水哥，其实当年老王也得了癌症，但他并没有接受治疗，却奇迹般痊愈了，一切就像是一场梦，妻子居然也得了癌症。为了找到真相，水哥来到老王家，他看到了老王妻子去世前留下的录像。原来六年前，在老王死后，他每天都用药水给他泡澡，他用了三年的时间终于救活了老王，只是这一回换丈夫来拯救自己和他们的爱情了。可就在老王的妻子要苏醒时，明明已经唾手可得的幸福一切戛然而止，让人不胜唏嘘。虽然这是一部惊悚电影，但这背后却隐藏着执着到近乎变态的爱，也是一部让人感动的爱情绝唱。它似乎荒诞，但很真实。好了，小飞最后重申一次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《三更之回家》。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呀。